我们依然站在大英博物馆的中世纪馆，在这墙角处出现了一把黑色的大剑。这把剑呢，产自于德国，钢料特别好，没有实战性，这称之为呢不幸的威尔士王子之剑。为什么说是不幸呢？这剑呢是设计来啊给威尔士王子在参加仪式的时候主持持着用的仪式剑，实战性不强。但是这把剑呢经历过两位威尔士王子，一个是呢爱德华四世的儿子，也就是后来的爱德华五世，拿着这把剑参加了仪式之后，哥们儿13岁就没了。另一个呢是理查德三世的儿子，也叫爱德华，这哥们儿活到11也就没了，所以这把剑后来就被送进了博物馆，放在这儿了。为什么？太不幸了。希望啊以后不要拿回去给威廉王子再用了啊，用了之后可能也会夭折，开个玩笑而已。是不是奇怪的知识又增长了？会觉得。